朝鲜已经够封闭了吧？因为封闭导致经济发展的也不行，但是却有一个国家比朝鲜还要封闭，整个就一自闭国。别说留学定居了，甚至连旅游在这里都是不被允许的。但是吧，人家自闭归自闭，小日子过得却不错，汽油地道只要几毛钱一升，而且教育医疗全免费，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今天球哥就带大家来了解了解。土库曼斯坦位于中亚地区，与伊朗、阿富汗、乌兹别克和哈萨克斯坦接壤，国土面积约为 49.12 万平方公里，人口约705万人。虽然土库曼斯坦大多都是低地，平原多，但遗憾的是，全国有 80% 的土地都是沙漠，能种地的面积呢连 2% 都不到。而且它气候干旱，年均降水量最低只有95毫米，这也使得土库曼斯坦成为世界上最干旱的国家之一。环境恶劣就算了，关键是土库曼斯坦还是个奇葩，整得比朝鲜还要封闭。除了国家之间的外交，土库曼斯坦可以说是谢绝了所有人进入本国内，因为申请他的旅游签证呢，被拒绝的概率高达 80%。不仅是人，就连国外的一些报纸、电视频道等都是被禁止的。我们的电视一翻就是几百个频道，一天看一个，每隔几年都看不完。而土库曼斯坦呢，只有4个台，其中还有个是俄罗斯的。不仅如此，电视不能看，网络也上不了，全国就一家网络公司，上网速度慢不说，流量收费也贵得吓人，而且能浏览的网站有限。更夸张的还是他的总统，说啥就是啥，不喜欢全国都得禁止。但封闭归封闭，人家日子过得呢却很不错。中亚5国给人什么感受？就是穷。但是土库曼斯坦可不一样，虽然家里环境是差了点，要农业没农业，要工业没工业，但是吧，穷也得分时候。他过去是穷，但现在自从人家发现大量的资源，尤其是天然气，光探明的储量就有 19.5 万亿立方米，是世界上储量第4大的国家。人官方自己也去统计了下，总储量甚至高达50万亿立方米。很多人不知道啊，这究竟是一个什么概念？当初有苏联的专家来这勘探，结果不小心呢留了个直径超70米的大洞，于是专家就想，要是这里面的气体泄露了，估计会对周围的人造成巨大影响，所以呢就放了一把火，打算把这个洞里的天然气全给烧了。结果呢这一烧烧了50多年，到如今苏联早就没了，这个火呢还在烧。这就是土库曼斯坦在世界上都有名的地狱之门。你说说它的天然气储量究竟有多夸张？不仅如此，它还有丰富的石油资源，每年呢至少能开采出8000万吨的石油。此外还有碘、钾盐等资源。靠着这些资源，土库曼斯坦人均 GDP 高达7300美元，而且这些年的经济增率是周围几个斯坦国里最高的一个。人均看着虽然不高，但说实话，人家拿着也没啥用，毕竟教育啊、医疗等费用，甚至连电费、日常的肉蛋奶啥的，国家都会补贴，不会让人多花1分钱，甚至不用花钱。因为油气资源丰富，土库曼斯坦的汽油也很便宜，最低的时候甚至要几毛钱就能买1升。没办法，就凭它连1000万不到的人口，实在是用不完。既然土库曼斯坦也不算很穷，人民的日子过得也算是幸福，但唯一例外的呢就是太封闭了，甚至因为过于封闭，当初疫情爆发后，直到2022年都没有发现一起患病的病例。但他为啥会这么封闭呢？这就不得不赞叹一下他的智慧。因为地理位置呢，土库曼斯坦被不少国家觊觎着，你看阿富汗就被搞成了那个鬼样子，他怕的不行啊。为了保全自己一条小命，土库曼斯坦的宣布独立之后，果断的声明要成为永远中立国的一份子。哎，你们搞你们的事儿啊，我自己埋头挖资源，过自己小日子。当然，外部原因是其一，内部呢，则是因为他出现了2任总统，一个比一个奇葩。在土库曼斯坦，总统的话简直堪比圣旨。在总统的命令下，男性不能蓄胡子和长头发，而女性禁止化妆、染发、做美甲、戴美瞳等，甚至因为总统得了肺病要戒烟，于是全国都得戒烟。第一位总统呢，还特自恋的在全国树立了上万座雕像，他甚至还荒唐的关闭了国内所有的图书馆和大学，学习呢也得学他写的一些书籍等等。等到第2位总统上任，虽然改掉了这些荒唐的命令，但在其他方面，这个兄弟也是有模有样的学了起来。比如说，把全国的雕像换成他的，因为喜欢白色，雕像就换成了白色的，全国的建筑也不例外等等。虽然土库曼斯坦封闭是封闭了点儿，但人民活得轻松自在，幸福感也很高。就是不知道在全球化的今天，它的封闭究竟能维持多久，又能走得多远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儿就结束了，麻烦各位看官用你发财的小手给俺来个点赞关注呗，咱们下期再见。